过了今夜，我便是相府未来的当家主母。这上京城最好的姻缘，终究是落到了我宣梅的手里。你切不可嫁给柳延年。哪来的疯子？赶紧滚，不然我叫人了。柳延年养了外室，还有私生子，你操劳半生扶起的门楣，最后都是替他人做嫁衣。我凭何信你？凭我是你素未谋面的儿子。你是哪家小姐找来的托子，想拆散我的婚事？这手段也太荒谬。阿娘，你若不信我，他日定会后悔。你比我小不了几岁，莫要乱认娘。也是我好心，若换做他人，诬女子轻溺，你早被乱棍打死了。我知你为何非要嫁柳延年，你腕上玉镯乃外祖母临终所赠，他此生遗憾就是没见你嫁个如意郎君，所以你卯足了劲儿，非要嫁上京最好的儿郎。奶奶，日后定要找个好郎君，莫学阿娘让其他女子看清了去。可是阿娘，你想清楚啊，柳延年虽出类拔萃，却非良配。外祖母想你嫁个良人，是希望你幸福顺遂，你莫要本末倒置。他何时养的外室？5年前，那女子出身低贱，入不得宰相府，直到她在朝堂地位稳固，便卸磨杀驴，将你毒杀。那你呢？我知她谋害发妻，要去敲登闻鼓，还没来得及出发，便被她的手下勒死头颈。那你现在……阿娘，你信神佛吗？上苍垂怜，许我归来。而这次，我不愿你受苦了。圣上亲自赐婚，明日一早柳家的接亲队伍就要到了。若是此时悔婚，侯府和相府的脸面往哪儿放？阿娘，原来你的画技年少时便这般纯熟了。为何这么说？有年太后生辰，你亲手替她画了一幅画像献礼，五官栩栩如生，慈悲庄严，犹如菩萨临世。那画作惊艳全场，太后十分喜爱。可回府后，柳延年却狠狠斥责了你，说后宅女子应低调行事，这般炫技争宠是烟花女子所为。烟花女子？他竟将正头娘子和烟花女子相提并论，好一个端方有礼的读书人！这孩子，这胎记定是让他受了不少苦。你叫什么名字？薛昭。薛昭，我起的。昭，光明磊落，前程似锦。他姓薛，不姓柳，我们是母子，和那个男人没有半分关系。好，昭儿，阿娘信你。既然这婚嫁不得，那咱们就想办法让这亲成不了。英哥，小姐，奴婢在。英哥，去厨房端一份花生酥来。万万不可！阿娘，你花生过敏，这是人命关天的大事。拒婚已来不及，为今之计只能先拖。世间没那么多万全之法，阿娘心中有数。我知道那外室居所，我们现在出发。我记得那外室之子和我年岁差不多大，或许她此刻已经怀孕，甚至生子。此事一旦泄露，柳延年必定名声尽毁，婚礼也不了了之。昭儿，你太不了解你外祖父了。莫说一个外室，即便现在他真有孩子，他也只会将此事压下。明早若无其事送我上花轿，于他而言，得力的亲家和国公府体面远比我这个女儿重要。他当年连母亲的最后一面都未见，又岂会为我推掉婚姻？英哥，剩下的倒掉，切记不可留下任何痕迹。英哥，告诉老爷我身子有碍，去请大夫。谁给小姐吃的花生？阿爹，我并未吃花生，许是有人故意在食物中混入花生粉末，只怕是有心人故意为之。但婚礼确实得延后了。可还站得起来？我明日找个婆子扶着你。女儿可以坚持，只是我控制不了身子。若明日婚礼上，那就是在众宾客面前出丑，
这如何使得？先看大夫，我现在去见相爷。阿爹是条老狐狸，定是看穿了我的计谋，可他竟然妥协了。阿娘，你何至于此？放心，我对量有数，不会伤到根本。非常时刻，总要对自己狠些。就像当初我为博得柳延年的青睐时，对自己也同样狠。早听闻薛小姐一身好马术，今有幸得见，果真名不虚传。只是你的伤，柳公子无事便好，这一切都是我的算计。金马的时机，松软的泥土，暗出的护卫，分毫不差。我通过自虐达成目的，竟觉得畅快。反正也无人在意心疼。阿娘，我在意你的。外祖父他其实也在意的。你说什么？前世你被毒杀后，柳延年立刻将你风光大葬，外祖父匆忙赶来，竟当众要求挖棺验尸。他不信你会平白无故病逝，定要查个明白。当时柳家和薛家闹得极僵，虽然外祖父迫于压力最终让步，可他其实是心疼你的。原来那并非看穿后的算计与漠然，而是对我的无奈和担忧。那花生酥是我故意吃的。推给有心之人，声东击西，争取时间。雪美，你太天真了。我不想嫁柳延年了。胡闹！那柳延年是你千方百计要嫁的，无人强迫你。如今你又使苦肉计拒婚，简直任性至极。我看就是你阿娘走得太早，无人管教，才让你长成这副不成器的样子。你没资格提我阿娘，你不在乎阿娘，也不在乎我，你眼里只有仕途和权力。阿娘当初病得要死，你都不肯回来见她最后一面。如今我嫁给谁，又与你有何干系？阿娘，阿娘，你来干什么？她不嫁柳延年，自然有她的道理。那柳延年还未娶亲，便私养外室，计划着将她利用殆尽后拆骨扒皮。她不嫁这种人，有什么错？她叫你什么？阿娘。说来匪夷所思，但昭儿的确是我前世的孩儿。外祖父，您最宠昭儿了。每次回府，您都抱我去书房，将阿娘儿时喜欢的小风车、小木马给我玩。那些玩具，现在还躺在您柜子里呢。阿爹竟背着我，偷偷留着我的玩具。老爷，柳公子来访。梅儿，立刻回房，切记你还病着。你去我院子里，先躲一躲。柳延年此时来访，定非探病。他嗅觉敏锐，这巴掌印绝不能让他瞧见。小姐，柳公子与老爷朝咱们这边来了。昨夜梅儿突发恶疾，上吐下泻，浑身红肿，十分凶险，耽误了及时，是我侯府之过，劳烦柳公子前来看望。若将病气过给你，便不好了。我与梅儿即将结为夫妇，又岂会在乎这些？我最担心的是她的安危。柳郎，你怎么来了？梅儿如今生病，脸难看得很，不愿叫你看见。我怎会嫌弃你生病？让我仔细看看，挡着脸，我如何知道你现在好些没？你二人虽定亲，也还是注意礼节为好。是在下无礼，因关切梅梅，一时情急，还望侯爷恕罪。今日多谢柳郎，他日痊愈，定亲自去相府拜访。祖父，
外室之事，你二人莫轻举妄动。柳延年已经怀疑，此刻若打草惊蛇，你们便永远也找不着那外室了。婚礼改期这般大事，柳延年竟无丝毫不满，反而坚定要娶我。阿娘，吃点零嘴，心情会好些。我自以为手腕过人，到头来竟像个自作聪明的笑话，是他眼中完美的靶子。昭儿，你说我是不是特别失败？跟阿爹关系一塌糊涂，心心念念要嫁的良人，却想置我于死地，最后连自己的孩子都没护住。才不是！你是世界上最好的娘亲，我身上有一半柳延年的血脉，可我没有变成他那样满肚子坏水的恶人。正是因为阿娘你啊！昭儿，你好似很介意这块胎记。这个胎记曾给你和我带来了无数痛苦。我出生时，柳延年一见这个胎记便十分不喜，说是不祥之兆，柳家皆是人中龙凤，偏我生的丑陋。他甚至说我是你跟别人生的野种。这个畜生！柳延年不喜我，柳家人对我避之不及，唯有阿娘你，从不在意别人的看法，待我如珠如宝。还有外祖父，小时候我最期盼的就是跟你回薛家。娘，你别难过，我早就想通了。柳延年从未爱过我们，所以我们做什么都是错的，跟这块胎记没关系。别听那畜生胡说，这胎记才不是不祥之兆，这是阿娘给你的印记，这样我才能生生世世都认得你。小姐、少爷，老爷叫你们去书房。柳延年比我们想象中更谨慎，我差人前去查探，已经人去楼空。人去楼空？我费尽力气带来的消息，难道全废了？不必灰心，柳延年这般紧张，反而露了破绽。祖父，从何说起？若只是普通外事，何须谨慎至此？柳延年遮掩得太过，我现在怀疑那女子身份不同寻常，绝非普通民女。祖父，你真聪明。那昭儿猜猜，那女子到底是何来历？别愣着，你也动脑子想想，还不如孩子。是阿爹。普通民女、烟花女子都不必大费周章藏匿，若是有身份的贵女，她大可娶为正妻，何必娶阿娘？难道是罪臣之女？所以若她身份曝光，会牵连刘府上下的性命。老宰相在世一天，都不会允许柳延年干这种招致灭门的婚事。昭儿分析的极有道理，我这就派人查禁10年来所有适龄的罪臣家眷。祖父，不必麻烦，我记得那女子的长相。我会画，我来。她生了一双杏眼，脸很尖，眉心有一颗红痣。对，就是她。昭儿，你先出去，我有话跟你阿娘说。你阿娘当初也是上京有名的才女，你们性格很像，要强偏执，半点不服输。当初你阿娘病重，我并非有意不回来，那时我遭政敌构陷，情况千钧一发，若不破局，整个侯府都会倾覆。阿爹，梅梅，侯府看似光鲜，但每一步都走在刀刃上，稍有差错便会万劫不复。我对不住你阿娘，但我从无半分假意。前世被算计惨死，此生看穿柳延年的阴谋，让我理解了阿父。阿娘，你没事吧？你又偷听？我没偷听，我在等你。
上苍待我不薄，前世的因果也该有个了结了。查到了，竟然是前户部尚书周书园的女儿周婉。当年周家贪墨案发，她本该充官记，却对外称是宁死不屈，跳井明志。看来是柳延伸暗中救了她。周柳两家曾是邻居，想必他们二人有青梅竹马之意。周婉如今身怀6甲，被柳延年安置在城郊的安堂，我已派人暗中为首。难怪前世柳延年在城郊安堂替外祖母立了长生牌位，每逢佳节都会陪阿娘你去思念祈福，大家都夸他仁义孝顺。原来用祭奠我阿娘的名义遮掩丑事，难怪这漫天神佛都看不下去。3日后太后寿宴，我们便当着圣上和群臣的面，揭露这个道貌岸然的伪君子。臣斗胆告发新科状元柳延年窝藏罪臣之女，圣上太后请明鉴。兹事体大，爱卿可有证据？自然，带证人。此人乃城郊安堂师太。当年周书园贪墨案发后，柳延年偷天换日救上周婉，将她安置在城郊安堂。侯爷所言属实，周婉身怀6甲，正在我的安堂养胎。这没想到这里有大人，这是构建，随便找个尼姑来，便攀倒我窝藏罪女，是不是太过儿戏？侯爷，若嫌相府门第低，大可上门退婚，何必使这种损人不利己的手段？不好，难道柳延年已经转移了周婉？臣女还有证人，带周婉上来。婉婉，禀圣上，罪女周婉乃已故尚书周书园之女，当年柳公子救下罪女，收她庇护苟全至今。罪女感激涕零，可罪女不愿看柳公子一错再错，他为我置相府于利刃下，又利用薛小姐，罪女每每思及，夜不能寐。圣上、太后，罪女所言句句属实。我今日站出来，只是想给腹中孩儿攒下阴德，留条后路，让他后半生能清清白白活着。婉婉，你为何不早点告诉我？薛梅，你毁我一切，我即使下地狱也要拉着你一起。柳延年，你我爹是偏执之辈，可我比你幸运，我等到了我的昭儿，而你只剩无尽痛苦。新科状元柳延年窝藏罪女，现革除功名，解除与薛家婚约，判流放3000里。宰相柳絮教子无方，治家不严，夺中书门下平章事复相容养。至于周婉，念其悔过心诚，免于流放。特赦生子后，没入宫廷织造司为婢，终生不得出。好你个薛梅，竟敢背着我私自行动！你可知此事风险极大？若那周婉坚定站在柳延年那边，我们今日便会功亏一篑。不会，同为母亲，我知道她不会。阿娘，我觉得周婉也不一定是坏人。前世柳延年将你毒杀后，我曾听到他和周婉争吵，周婉哭得上气不接下气。她说自己从无进府当主母之意，柳延年却残害无辜女子性命，叫她今后如何自处？我要去见周婉，你知道我会来，该来的总会来，不是吗？周小姐，你当真了解柳延年吗？柳郎千般不好，但他待我不薄。那你腹中孩儿呢？一出生便踩着他人血骨，这是你所愿。柳延年他的确有手段，但你敢保证他次次能赢？这后果，你和你的孩儿承受得起吗？那又如何？我有的选吗？这条命本就是捡回来的，若非为了孩子，我岂愿苟活？只认柳延年，我保你腹中孩子无事。薛小姐，你没当过母亲，怎会懂我心意？我懂，薛家会收养这个孩子，让他堂堂正正活在阳光下，做个清白善良的好人。我遵守了诺言，将周婉接回府中待产，一切尘埃落定，那些噩梦般的未来终于被改写了。你二人都不喝酒，我便以茶代酒，庆贺这次大获全胜。昭儿怎么不吃啊？可是菜色不合胃口。阿娘，如今婚约已解，柳延年也得了报应，
你今后有何打算？当然是陪着我们昭儿，我还要看你娶妻生子。阿娘，你就没为自己考虑过吗？你这孩子倒教训起阿娘来了。前世你的画作千金难求，你却甘愿洗手做羹汤。我想你去看名川山河，看人间百态，用画笔画出你的波澜壮阔，这才是你的人生。昭儿，阿娘，因果已改，你不嫁柳延年，这世间便无薛昭。我早知会有这一刻，但我甘愿。不，一定有办法的。阿爹，你快救救他！阿娘，能看你和祖父重归于好，昭儿再无遗憾。答应我，往后每一天都要笑着过。昭儿，你回来！小姐，你已经3日没正经吃东西了，再这样下去，身子骨哪受得住？昭儿，阿娘错了，你回来好不好？梅儿，向前看，不要辜负昭儿来这一遭。这是阿娘生前给我备下的。你阿娘当初以此引你为傲，昭儿跨越时空逆天改命，是为了看你像朵枯萎的花一样烂在后宅吗？她是为了让你盛放，为了让你能堂堂正正的活在阳光下。梅儿，清醒点儿！往后每一日都要笑。好，阿娘答应你，阿娘一定会笑着活下去。昭儿，阿娘不会让你失望。小姐，稳婆说周姑娘胎位有些不正，怕是要吃些苦头。柳延年造下的孽，倒要一个女子来偿还。吩咐大夫，务必保母子平安。恭喜大小姐是个小公子，母子平安。多谢，多谢小姐救命之恩。薛小姐，这孩子，他生的白净，倒是一点不像那个负心人。他身上流着罪臣之后与那人的血，注定卑微。求小姐给这苦命的孩子赐个名吧，就叫念安吧，薛念安。念安，昭儿，你看，这世间终究还是有新的生命在延续。阿娘会护住他，就像你保住我一样。愿他此生平安顺累，不念前尘恩怨，不染朝堂是非。罪女周婉产子之期已满，现依律即刻随杂家入宫，没入织造司为婢，终生不得出。公公辛苦，容他们母子再说最后几句话，全了这母子情分。哼，动作快些，莫要耽误了杂家回宫复命。念安，阿娘这一去，或许此生再难相见。你要乖，要听薛小姐的话。薛小姐，当初在安堂你许下的诺言，周婉从未怀疑。这孩子交给你，我最是放心。周婉，你且安心去。我薛梅在此立誓，定将念安视如己出，教他读书识字，护他一生周全。有小姐这句话，周婉此生无憾了。念安乖，不哭，阿娘在，阿娘会一直陪着你。
英哥，念安的乳母和看护丫鬟都仔细查过了吗？小姐放心，都是府里的家生子，底子最是干净。老爷也专门交代过，侧房周围调了4个家丁轮班守着。这孩子生的倒有几分福气。既然你决定收养，薛家便多一副碗筷，没人敢嚼舌根。多谢阿父成全，念安在府中有您照看，女儿便彻底放心了。你当真要走？留在京城，阿爹照样能护你一世无忧。阿爹，昭儿跨越时空而归，不是为了让我继续躲在侯府的羽翼下，他想让我去看大漠孤烟，看江南烟雨。昭儿用命换来的自由，我不能辜负。我要用这双眼替他看遍人间，用这支笔画出山河壮丽。唉，罢了，你这倔性子随你阿娘。京城沉闷，出去走走也好。念安，阿娘要远行了，你要在府中乖乖长大。等阿娘把这世间的繁华都画下来，带回来给你看。昭儿，阿娘出发了，这一路我定会活出最恣意的人生。小姐，出门在外不比家里，寒暑冷暖可得自己留心。阿爹把你留在府里照看念安，我最是放心。莫要再哭了，仔细眼睛肿了，念安见了要认不得你。这2名护卫武艺高强，这令牌你收好。若遇难处，持此令去当地官衙寻求庇护。多谢阿爹费心，银钱盘缠已够，信物我也定会妥善收好。这一别，不知何时才能再见阿爹，还有英哥和念安。去吧，福英总要离巢，薛家有我守着，念安也会平安长大。你且去看你想看的山河。阿爹保重身体，待女儿画遍名川，定待画作归来，陪您对弈赏画。昭儿，阿娘出发了，阿爹安好，念安也有了归宿。接下来的人生，我会带着你的期望，去看遍这世间的波澜壮阔。昭儿，这就是你口中的江南，确实比京城多了一份灵动与温柔。妙哉！这运笔如行云流水，竟将这虚无缥缈的烟雨画活了。敢问这位画师深姓大名？此画在下愿出重金购之。小姐，方才那文人给的价格极高，您为何不愿交易？我画这山河，是为了昭儿的心愿，也是为了找回失失的自己。若沾染了铜锈名利，这笔下的山水也就浑浊了。昭儿，阿娘今日为你祈福，愿你在那个时空平安喜乐，也愿念安在薛府顺利长大。这景色倒像极了昭儿消失的那天。
是你换了种方式回来陪阿娘了，对不对？昭儿，阿娘终于又找到你了。以后你就叫昭昭，咱们母子再也不分开了。你这小家伙，倒比你从前还要粘人些。小姐，前面就到蜀都边界了，路滑难行，您坐稳些。无碍，慢些便是。昭儿，你看，这世间的山水远比京城那四方天地要广阔多。这人间百态，阿娘都会一笔一笔画下来。等咱们回了京城，讲给念安听，也讲给阿爹听。昭儿，谢谢你回来，这一路有你相伴，阿娘再也不觉得孤单了。小姐，山崩了，快跳车！昭昭，别怕，阿娘在这儿。难道今日竟要葬身于此？昭儿，阿娘还没带你看完这蜀地风光。昭昭，快回来，危险！谁在那儿？阿黄，去看看。姑娘莫怕，在下是山中采药人，可是遇险受了伤。姑娘醒了，在下苏清河，山野行医之人。你的脚踝伤了筋骨，需静养数日方可下地。多谢苏先生救命之恩，若非先生及时赶到，小女子怕是已葬身狼腹。姑娘这笔墨气韵非凡，虽是山水，却透着一股历经沧桑后的豁达。苏某虽在山野，也曾听闻京中有位薛画师，莫非……微末记忆，让先生见笑了。京城已是旧事，如今我只想做个看山听风的闲人。画笔绘人间山色，金针度世上喜苦。姑娘的话与苏某的药，其实都是在救赎人心。先生所言极是，曾以为后宅就是天，如今方知天地之大，心宽处便是故乡。这段时日，多谢先生悉心调理。山高水长，薛梅也是时候该继续上路了。姑娘志在山河，苏某自是不敢久留。这布包里是蜀地特有的防虫避瘴草药，南行路上务必贴身带着。这木簪是在下闲暇时随手雕琢，赠与姑娘，全当是个念想。先生救命之恩，薛梅无以为报。此画绘的是这半月来药炉的山色晨曦，便留给先生作伴。妙极，苏某定会妥善珍藏。苏先生保重，相约后会有期。姑娘一路平安，后会有期。这一路走来，总有善意不期而遇。昭儿，你看，这人间终究是值得的。诸位请看，
此乃关尊秋色图，气势磅礴，不知可入诸位法眼？虽有气势，却少了几分灵动的神韵。听闻蜀地最近出了位奇女子，人称薛画师，笔墨间自有大慈悲。这观音仿佛活了，不仅有菩萨像，更有世间母亲的慈爱。敢问姑娘，此画可有名字？无名，不过是行路所感，随手涂鸦罢了。小姐，如今长安城都在传您的画名，为何不借此机会？昭昭，你看他们求的是画，还是画背后的虚名？昭儿，阿娘如今画的是心，不再是剧。名声再大，也不过是过眼云烟。小姐，是小姐回来了。瘦了，也黑了些，不过这精气神倒是比走时强了100倍。阿爹，女儿回来了。这猫左颊竟有这般印记。她叫昭昭，是女儿在江南古寺遇见的。娘，还认得阿娘吗？小姐不在的日子，老爷每日都要来看小少爷好几回。好，这笔墨间已有大家之风。梅儿，你这一路没白走。阿爹，女儿看过了江南烟雨，也走过了蜀道崎岖，才明白心安即是归途。回来就好，薛家永远是你的家。心安处即是归途。昭儿，你看，阿爹康健，念安活泼，咱们的家一切安好。状元公被流放3000里，相爷夺职荣养，全是拜这贱人所赐。若非他揭露周婉，我等何至于如丧家之犬？此仇不报，誓不为人。这畜生是他的心头好，听说被他视若亲生。咱们先拿这畜生开刀，再取他性命，祭奠柳家的名声。小姐，近来府外总有些行迹可疑的人徘徊，老爷吩咐了，让您少往园子深处走。柳延年早已流放，难道还有人不肯消停？昭昭，回来！先拿这畜生给状元公敬旗！昭昭，快跑！那便送你们一起上路。拿下，留活口。柳家余孽，竟敢骑到我侯府头上！昭昭没事，昭昭没事就好。阿爹，斩草不除根，春风吹又生。敢动我薛家的孩子，无论是人还是猫，都要付出代价。柳家的死士，既然忠心耿耿，那就吐个明白。京城里还有多少像你们这样躲在阴影里的老鼠？薛侯爷，你们父女毁了状元宫，毁了相府，柳家上下哪怕化作厉鬼，也要让你们陪葬。既然你不肯说，我多的是法子让你开口。老爷，按图所系，已锁定他们在京郊密林和相府旧宅的几处据点。侯爷有令，负隅顽抗者格杀勿论，斩草除根，以绝后患。
小姐，老爷派人传信，京内京外柳家的残余势力已悉数肃清，一个活口都没留。昭昭，以后没人能伤你了，咱们薛家总算清静了。昭儿，这一世阿娘终于护住了所有，念安会平安，你会安稳，咱们薛府会一直这么好下去。传太后口谕，薛家嫡女薛梅画技超群，现宣其入宫，为慈宁宫佛堂绘制百佛图像，钦此。公公，这猫儿自幼与我寸步不离，不知可否？太后早听闻薛画师身边有一灵猫相随，特许其携猫入宫，一并觐见。薛小姐，前面便是慈宁宫。太后生平最爱书画，更信佛法，您若能得太后欢心，日后自是荣宠无限。臣女不求荣宠，只求不负太后对佛法的赤诚之心。这猫儿左脸竟生得这般奇特。薛梅，哀家看你那幅观音像，笔触间藏着常人没有的清苦与慈悲。太后谬赞，臣女曾行遍山河，见过众生苦难，方知佛法无边，唯爱与怜悯可度。好个唯爱与怜悯，这佛堂的百佛图便交由你了，务必用心，哀家要的是那份入世的真意。前方可是名动京城的薛画师，在下翰林院学士，曾与令村有过几面之缘。见过大人。前些日子听闻柳延年在流放途中大病一场，形容枯槁，想起当年同窗之意，不免令人唏嘘。往事已矣，大人何必再提？薛姑娘有所不知，当年在学院，柳延年便是出了名的极度自我，他凡事只以自己为中心，容不得旁人半点违逆。他曾私下言语说，女子不过是男儿登高的阶梯，若不能全然掌控，便宁可毁去。他落得今日这般结果，其实并非旁人构陷，而是他那偏执狠辣的性格使然。多谢大人告知。不过对于臣女而言，那个人早已是画卷上的一抹尘埃，吹散了，便再无痕迹。昭昭，听到了吗？咱们当初的选择没有错。哀家见过无数名家手笔，却从未见过如此灵动的佛像。这哪是高坐云端的泥塑，分明是洞察人间疾苦的慈悲肉身。薛梅，哀家宫中尚缺一位掌管御用书画的御用画师，你若留下，这天下珍奇笔墨任你使用，不仅能常伴哀家左右，更能受封正五品诰命。你可愿意？臣女叩谢太后隆恩。然臣女本是山野闲人，惯看了大漠落日、江南烟雨，若被这重重红墙困住，臣女笔下的佛便失了入世的灵气。臣定幸喜山野自由，求太后成全。谢太后。薛画师，这可是旁人求不来的通天富贵，您当真舍得？富贵浮云，唯有心自由，方能画出真乾坤。薛画师，太后特许您离宫前在宫中走动，这织造丝烟杂，您何苦亲自跑这一趟？受人之托，全一段救援罢了。周婉，薛小姐，不，薛画师，您怎么来了？念安长得很好，已经会喊阿娘了。她生得白净，性子也乖，阿爹和她都很亲近。多谢薛小姐守信，得知她安好，
我在这深宫中受再多苦也值了。你且安心待着，只要我在京城一日，定会护他周全，也会设法照拂你。我赏赐丰厚，甚至预留你为官，你当真舍得这通天富贵？阿爹，红墙内虽有泼天富贵，却无昭儿想看的山河，亦无女儿想要的自在。小姐回来就好，府里的念安小少爷整日念叨着要见小姐呢。薛画师，本官愿出千金，求您为佳娘画一幅祝寿画，务必极尽奢华。大人请回，臣女作画只求心意相通，不求金银堆积。若无眼缘，千金亦不落笔。我这支笔曾画过大漠孤烟，也画过神佛慈悲。若为了权势折腰，这笔下的灵气便散了。这才是阿娘想要的生活，有家。有你，有画，足矣。快走！看什么看？再磨蹭，今晚就睡在雪堆里喂狼！雪梅，你这贱人！你毁我功名，害我柳家满门毁于一旦！啊！你守着那个野种，守着那个侯府，你这辈子也别想安生！我柳延年就算化作厉鬼，也要日日夜夜咒你不得好死！呸！到死都这副死相，真是晦气。你这小家伙，鼻子倒比在数夺时还要灵些。苏先生，你怎么突然入京了？京中有几味紧缺的草药，需亲自送来，顺道也想去太医院查阅几本古籍。想起姑娘临别时的相约，便厚着脸皮登门了。在蜀渡救下小女的，想必就是苏先生了。薛某在此谢过先生大恩。薛公客气了。姑娘的山色晨曦图在下早有耳闻，此次拜访也是想一睹姑娘的才华。城虽繁华，却比不得蜀山的清幽。但看到姑娘如今眉宇舒展，想必是心境已通。曾以为只有山河能医心，回来才知，守护家人亦是修行。先生此次驻京，定要多住些日子。姑娘这笔下的当归，倒画出了几分思君归乡的药性，灵动之极。先生这几日教我辨识草药形态，我才知万物皆有其筋骨，画其形易，画其神难。念安看，这是薄荷，
触之清凉，可明目清心。自昭儿走后，府里许久没这么热闹了。先生这一住，倒让这别院多了几分蜀山的仙气。京城虽是名利场，但这方寸别院却能容下笔墨药香。姑娘的心境比在蜀地时更加通透了。从前执着于画山河，是想逃离；如今画草木，是想守护。医理与画境本就相通。不错，所谓笔墨药香，皆是为了守护这份生机。好，我薛家的孙儿将来定是个人才。祝无花。昭儿，你看，念安生的这般好。他聪明懂事，一点不像他那个利欲熏心的生父。念安看，这个字读善，善良的善。善。善。我不仅要教他读书习字，更要教他品行端正。我要让他堂堂正正活在阳光下，做个清白善良的好人。薛画师，太后令奴才来知会一声，织造司新换了一名李管事，此人性情乖戾，对手下工人苛待成王，恐……小姐，周婉姑娘性子软，如今又在那李管事手下讨生活，日子怕是不好过了。备车入宫。在这织造司，我便是天，谁敢违抗我，这便是下场。住手！李管事好大的威风，连圣上亲口赦免，并在我薛家受过养育之恩的工人也敢动。李管事，太后口谕，织造司需以和为贵。你如此暴虐，是想惊扰慈宁宫的清静吗？奴才该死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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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周婉，别怕，我在太后面前还有几分薄面，只要我在一日，没人敢再欺负你。侯爷这是今年操劳，心力交瘁，又感了风寒入骨，怕是难关难过呀。胡说！我阿爹戎马半生，什么大浪没见过？开方子，用最好的药。小姐，这药炉边有奴婢守着，您去睡一会儿吧。不必。阿爹当初在阿娘病重时没能赶回来，是他一生的憾事。如今，我绝不能再让自己留下同样的遗憾。昭昭，阿爹会没事的，对不对？梅儿，阿爹，女儿在，女儿一直在这守着您。别哭，昭儿在看你呢。昭儿，如果你在天有灵，请保佑阿爹熬过这一关，阿娘求你了。薛姑娘，侯爷病重，苏某来迟了。
侯爷这是积劳成疾，寻常大夫的方子太温和，压不住这病势。薛姑娘，苏某需施针封穴，再辅以蜀地秘药，此法虽险，却是唯一的生机。先生尽管施遮，薛梅信你。侯爷的脉象已稳，这几日需按此方调理，切不可断药。苏先生，多谢。阿爹，您终于醒了。清河啊，若非你妙手回春，老夫这把骨头怕是要交代了。你人品贵重，医术超群，当真是后生可畏。侯爷言重了，医者本分而已。况且薛姑娘照料周全，方能事半功倍。梅儿，清河入京已久，对你的心思，连我这老头子都看出来了。他与你志趣相投，又对我有救命之恩，若能结为连理，阿爹，苏先生确实是难得的知己，可女儿这颗心早已许给了山河与自由。你正直芳华，难道真要孤老一生？阿爹，女儿并不孤独，我有您，有念安，有昭昭，还有这一支画笔。此生已不愿再入围城，只想作画，育人，伴父，守心。薛姑娘，蜀地的当归熟了，苏某也该回去了。先生大恩，薛梅永志不忘。愿先生此去医遍苍生，岁岁平安。昭儿，阿娘选了最想走的路，不依附，不将就，只为自己而活。昭昭，累了吗？阿娘抱，阿娘抱你去后花园。之道，谓之有也。浅阅特求，说审为师。但闻过道。阿娘，昭昭最近吃的越来越少了，整日都在睡觉。她老了，念安。她陪了阿娘10几年，走过了大半个江山，如今是想歇息了。昭儿，这一世你换了这副躯壳陪我，阿娘知足了。哪怕你走不动了，阿娘也会一直抱着你。昭昭，别怕，阿娘一直都在。昭昭，天亮了，咱们该起床去画那一池残荷了。昭儿，你这次是真的要走了吗？阿娘答应过你，往后每一日都要笑。我不哭，我真的不哭。阿娘，不，我送他最后一段。每一捧泥土落下，都像是海默掉一段跨越2世的记忆。昭昭，你就守在这儿，看念安成才，看阿爹长寿。
阿娘累了，就来这儿陪你坐坐。阿娘，昭昭在天上一定也希望您宽心。我知道，他从未离开，他只是换了个法子守着咱们薛家。小姐，要是想念昭昭，不如去后花园走走。思念不一定非要触景伤情。英哥，研墨。佛像慈悲，而这猫儿却带着一股子人间烟火的灵气，相映成趣，竟让人看一眼便觉得心静。佛度众生，而众生亦在度佛。这猫儿便是我的领路僧。昭儿，你看，大家都夸你生得俊呢。祖父、阿娘，念安幸不辱命。好。好孩子，这一身的笔墨正气，像极了咱们薛家人。累坏了吧？回家，阿娘亲自下厨做了你最爱吃的菜。捷报：贵府薛念安高中2甲传灵，圣上钦点入翰林院。昭儿，你看，念安成才了。他没入柳家的歪门邪道，清清白白的。昭昭，我入世了，我会记得阿娘的教诲，清正自持，不贪名利。周婉，你家那个歌中了。如今成了翰林院的老爷，听说圣上都要召见呢。阿娘，雪大伤身，祖父在厅里温了酒，正等着您过去赏雪呢。好。你如今入了翰林，凡事需戒骄戒躁。阿爹年岁大了，你多陪他宽宽心，去吧。子，咱们薛家守住了门楣，也守住了本心。梅儿，你没白走这一遭。是，阿爹康健，念安成才。周婉在宫中亦有照拂。昭儿，你看，阿娘没有负你。你且安心，咱们来世再会。念安兄，听闻昨日宰相大人在退朝后特意留你续话，还隐晦提前启嫡孙女正室芳华，想招你为婿，那可是通天的捷径，多少人求都求不来的福气啊！宰相大人厚爱，念安愧不敢当。功名利禄如过眼云烟，唯有清正自持方能长久。你这性子倒真随了薛画师。如今柳家倒台多年，
你若能得宰相助力，入阁拜相指日可待，何苦守着这清贫的翰林院？念安入仕，求的是造福一方，而非高官厚禄。况且念安已有心上人，不敢高攀权贵，更不愿负了初心。哇，阿婆您看，这花真好看。阿娘，今日圣上在御书房问起您的百佛图，欲将其列为国宝，藏于密阁，永世流传。画是给人看的，若藏在深宫密阁，倒不如留在民间，让这些孩子多看一眼。念安，你入仕已有1年，今日宰相提亲之事，阿娘已听说了。念安便觉得，这才是昭昭哥哥和您想看到的盛世。好孩子，守住这份清正，便是对阿娘最好的报答。周婉，快瞧瞧，你家那个出息的哥儿又托人送东西来了。念安老爷今日进宫向圣上谢恩，特意求了太后娘娘的恩典，往咱们这儿送了好些上好的苏杭丝线，还有几包名贵的补药。周姑姑好福气，念安大人如今是翰林院的红人，竟还这般记挂着您。他是个好孩子，是薛画师把他教得极好，没让他沾染半分内人的恶习。念安大人，这织造司安杂，您身份尊贵，还是快些出宫吧，莫要误了回府的时辰。生母生我，受尽苦楚；养母育我，费尽心血。周阿娘，念安如今已能顶天立地，在这朝堂之上清正自取，您在宫中定要保重。待到来年大赦，念上定接您出宫颐养天年。薛先生，学生观您笔下山河万象，为何每一幅画的隐蔽处总会绘上一只左颊带黑点的小白猫？我的一位故人，他曾跨越千山万水，只为教会我一件事：画笔不甘只为权贵粉饰太平，更应画出这世间的希望、怜悯和自由。那这位故人如今身在何处？他从未离开，他就在这山河万朵之中，在你们每一个求学若渴的眼神里。你一生医人解渴，我办事化人心境。咱们虽隔着万水千山，却也算在这人间同行了一辈子。昭儿，你瞧，阿娘没骗你，这人间终究是如你所愿，开阔且明亮。爹爹，快看，那里蹲着一只漂亮的小猫。阿娘，是你回来了吗？还是周周哥哥又来守着咱们了？薛家后继有人，您的百佛图与山河图已传遍大江南北，寒门学子皆感念您的教化之恩。昭儿，你看，这人间如你所愿，万家灯火，岁岁平安。阿娘这一生画遍了山河，也守住了初心。